大家好，欢迎你们来到可乐姐姐玩游戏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向日葵，快来一起玩玩具吧。今天有什么好玩的玩具呢？我们往这边看一看，有一个小赛车，玩具车比赛开始了，让他们见识下我们的厉害。三二一开始，点击油门可以加速汽车。没问题，冲啊，加速，快点击油门。啊，翻车了，马上就要被追上了，我们快一点跑，适当的控制一下车的速度，防止它翻车。如果翻车的话，会耽误我们很长的时间。宝宝们有看到这个小火箭吗？它可以帮助我们快速前进，给我们来一个超级加速。在上面的小蓝条里，可以看到后面两辆车的进程，它们离我们非常近，快冲，前面就是终点了。太棒了，小朋友们，我们获得了第一名。赛车玩完了。我们获得了好多的心，宝宝们可以用它来装饰一下糖糖玩具店吧。这里可以解锁更多的装饰，让玩具店变得更加华丽哦。看，这里面有很多很多的装饰哦。换一个窗户，还有什么装饰呢？咦，这是什么？哇，装饰了魔法棒的展示柜。再挂上一个小灯吧。我们还有好多的心呢，大家喜欢什么就买它。糖糖的玩具店瞬间变得丰富了很多，宝宝们还记得它吗？我们第一个玩的游戏就是抓娃娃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糖糖的玩具店你们给装饰的非常漂亮，今天就先到这啦！大家如果想要跟向日葵玩更多有趣的小游戏，一定要关注我们的频道 FM78 可乐姐姐。最后别忘了点赞还有订阅哦！我们下一期再见吧，拜拜。